OK， 今天呢给大家开箱一款全金属液压挖掘机啊，这台挖掘机它的售价只有8000人民币啊，可以说目前在国内的话是售价最低的一款全金属液压的挖掘机。好，我们可以看到一个非常精致的一个木质的一个包装箱，是木质的哈。可以看到是卡博利特，可以看到它的外包装箱上面印着一个机型，什么机型？没错，它就是卡特的336GC。这一台模型呢，就是把真实的卡特的336GC给它还原成一个小的模型就跟真的一样的一模一样的。所以说这就是模型的魅力创意模型。开，我们来一起期待主角来了哟。哇，是不是很漂亮啊？看一下都有什么。一个专业级模型的遥控器这一个遥控器单独买的话要300块钱的。然后一个锂电池看一下多大的一个电池，1万毫安的锂电池用1个小时完全没有问题。翻一边，充电器翻一边，一个多功能的这个螺丝刀翻一边。好，液压油，液压油什么作用呢？因为这台挖掘机是全金属液压的，它的动作呢就是由这个液压油来控制的所以说这个液压油很重要。我们现在把它拿出来，主角来了，卡特336GC的缩小版是不是非常的精致？看一下遥控器、充电器、电池、液压油、多功能的螺丝刀然后加一个挖掘机的主体，就是这么多东西看一下细节，驾驶舱，液压油缸用液压油驱动的这是油管，跟真的油缸是一样的。小臂的油缸，挖斗的油缸，挖斗都是铁的整体的细节还是很到位的，包括这个履带也是金属履带看一下外观。